动手不好，但是呢，所有的暴力行为，我觉得都不应该只看到表面的暴力，那你要看到后面更多复杂的、深层的、个人的、社会的、政治上的多种的理由。那当然，因为最近很多家暴事件，台湾也兴起了一种私刑正义啊，以暴制暴，这都是不好的。那我们来看今天的这个个案。首先呢，因为我并不认识，就是我对这位郑小姐，这位资深艺人并不熟，没有印象。那认识她的人啊，说她就是说认识她也是她退休以后这几年的事情了哈，就说她并不是一个在政治上面情绪很容易激动的人。但她是热衷政治的人吗？她应该是青蓝的，就是她是青蓝的这件事情没有问题哈，因为她反对去讲嘛。对对对对对，那所以我因为我听的也是就是蓝营的政治人物有跟他有接触的人转述他们对他的印象啦，就觉得说很惊讶，很惊讶的原因就是说，虽然他已经退休很久了，就是没有在荧光幕前面很久了，可是呢还是有那种艺人的雍容华贵的那样的一个气质，那感觉上呢就是一个挺有气质的资深艺人，那并不是一个容易情绪激动，讲起政治很激动，就印象中并不是一个这样的人呐，所以。也不是那种政治狂热的分子，他或许很热衷，但是不是那种很狂热的哇那样，就表现手法不是很激进的，对，完全不是一个情绪很激动的一个人。所以讲到郑慧中的时候，他就觉得他有一点点错愕。那你从郑慧中自己的表述，你就可以感觉得出来，就是有关于去讲话或去中国化这件事情，对他来讲是会勾起他情绪上面非常不平的。然后他说他想了好几个月。所以这件事情他意思就是说，他作为一个资深艺人，那我们朋友跟他接触是因为他非常 在乎非常的积极的投入关切资深艺人权益的各种活动，那所以呢他可能在很多资深艺人的场合都觉得他有机会碰到郑丽君，结果郑丽君没来或他没碰到，所以他才会觉得他才会说我过了好几个月终于等到他了，你就可以看到他那个情绪是累积的，然后终于爆发的。